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酸。所以今天我们来讲一下二月会释出的所有新卡，然后还有各种不同新地形，还有一些新的韩式。那第一个就是新的赛季嘛，就是我们新的勇闯量子领域，然后通行证就给我们摩多克。那大家如果不知道的话，这个摩多克其实是为了配合新的这个蚁人与黄蜂女量子狂热的电影，这个在二月十五号会上。我不知道确定台湾是不是二月十五号啊。然后还有更多东西，这边其实有跟大家讲，所有这个通行证会给卡两个不同卡背，摩多克，然后三个变体，然后三个头像、然后接下来就是大家今天的重点了，就是全新的系列五卡牌，第一张是我们的20 Ghost 一个12，然后持续效果是你的卡牌永远最后揭示，卡牌的揭示效果最后触发。那这边其实最后揭示是一件蛮强的事情，因为你可以用这个来躲，比如说上气之类的东西。不过当然先揭示还是有一些先揭示的好啦，就比如说先揭示的话，像是科斯莫那类的东西就会比较强，科斯莫或是凯奇就会变强。所以后揭示并不是就是完全适合所有牌组的，你必须要有一些 counter 的牌后揭示才会好，就比如说上气啊，然后女巫师啊这类的牌。那这张有些人会说它很强啊，不过我觉得它其实还是比较偏向锦上添花的东西。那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它其实是一个持续效果，所以它跟一些光谱持续牌组其实还蛮搭的。现在其实有一副光谱配上石头佬的持续牌组，那副其实也蛮喜欢以废牌的，所以光谱持续，然后配上无限宝，有两个持续效果无限宝石，然后配上一些以废持续，再配上就是卡杂那类东西，其实这一副完全就会进到那副牌组里面去。好，那下一张是这个 statue 吗？这个是什么？我看一下中文是叫什么？声望，statue。所以这张牌是一个57，然后是如果对方在本局对战从手牌中丢弃一张牌，能量花费变成一。那现在其实有两张牌可以让对面来弃牌，那就是我们的月光骑士跟黑屁雷，一个58把对面最低费的牌弃掉的东西。所以这张就完全跟那两张牌都超级搭，只是跟一个58搭配其实有点烂了。然后要对面弃牌，他才会降费，像其实也稍微有点痛苦，所以这个其实效用也有点意义不明啊。不过如果在一个就是一大堆人在玩摩多克的没桃花，这张命其实蛮容易变成一个17的，因为就是对面可能就是一个纯弃牌桃啊，所以其实内建一点点 counter 的效果，其实可能还行吧。这些角色好像有些角色好像都是跟那个蚁人啊、摩多克啊，就是非常有关联性的角色。我没有仔细看他们的故事。OK， 那最后一个是这个征服者康，我们的征服者康也终于要出现了。这效果其实还蛮诡异的。这揭示是检视对方在本回合中的操作，然后并重新开始回合，然后康会消失。其实是一个蛮诡异的效果啊。而且其实这康会消失这一点其实需要更多解释啊，什么意思叫康会消失没有人知道。那所以康消失主要的地方是，如果你当回合抽到康的话，你直接打康下来，那他触发这个效果之后，你还会抽一张不是康的牌起来吗？如果会的话，那康其实稍微应该是算强蛮多的，因为等于说你会等于说牌组里面少带一张牌这种感觉，然后你会多抽牌组里面一张牌，所以就是他在第五轮抽到或第六轮抽到的时候，或甚至一般打出的时候，会不会让你多抽一张牌，其实是一件蛮重要的事情。那如果说你第五轮第六轮直接抽到他，然后你打出来他，然后重新开始回合，你会再抽一张不一样的牌的话，那其实康就会非常的强，因为它等于说那一件让你牌库变薄，然后又让你抽一张牌这种效果。
这样就超级强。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的漫威圣诞超能牌组其实只有12张，那从12张变成11张或是更薄，其实是一件非常 OP 的事情。所以康如果说能够让牌组变薄的话，其实非常之厉害。然后其实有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，就我不知道康跟吸收人到底会怎么搭配。就你可以打康了之后，然后你再打吸收人，再看一次，然后吸收人又不见之类的吗？那吸收人会不见吗？因为他不是康啊，我不知道。所以这个东西我不知道跟吸收人到底会怎么搭配。吸收人会复制你打的上一张牌的结实效果，所以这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，其实有点意义不明。然后我个人认为，如果康不会带有这种压缩牌库效果的话，他其实感觉没有很强。不过可能也要看现在 meta 到底长什么样子，因为现在双蜘蛛人牌组，就算你可以知道对面要做什么，其实你有时候也非常难阻止。而且你如果想要阻止对面的话，你其实在第四，就是前面四轮你必须要先做事来抢先手，然后你才能够第五轮上气旋或干嘛来扛对面蜘蛛人。那你要抢先手，然后第五轮要有抽到康，还要抽到气旋，然后康又让你少一张牌，那其实并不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所以康我个人认为其实没有那么好啦。不过估计他还是会有一些蛮奇葩的用法。看一下之后这个康到底实际上运作到底长什么样子。估计他可能也会有一个特效，因为康这个征服者康似乎是漫威接下来的最新的超级强反派，所以他可能会有一个超级酷炫的特效，说不定我们可以稍微期待一下。所以新卡牌这个2月7号是会沙堡会在系列5推出，然后2月14号20会推出，然后2月21是声望，接下来是康。所以这边就是这全部都在系列5推出啊，所以基本上大部分人其实都不会看到他们。除非你花了非常多钱在这个游戏上面，连我大概都只有在对手牌才看到。所以接下来是全新的区域，那第一个是神圣时间轴，所以先填满这个区域的玩家会获得骑士手牌的复制牌，其实还蛮猛的。虽然骑士手牌只有三张啊，我能够拿三张牌然后是复制的东西，其实挺厉害的。然后估计会让昆士战斗机啊、恐龙啊那类喜欢手牌的牌组变得非常强。然后量子隧道在这个区域每放置一张牌，会把该牌替换你牌组中随机的一张牌，所以这跟锁齿狗的效果其实一样，所以跟锁齿狗牌组其实非常非常搭。这个利哈伊军营随机将一张三费卡加入双方手牌中，这三费卡看到这个关键字就知道跟银河冲浪手其实很搭。量子领域每当你在这区放置一张牌，把基础战力设定为2，那这会跟脑波2这类东西蛮搭的。不过脑波2其实有点不是一个真的东西啊。然后基础战力为2，所以假设它是比如说一个持续效果拿战力的话，它还是会超过这个两点的基础战力，所以有些东西会跟这种量子领域搭，就比如说一些那个红豆帽什么之类的东西。OK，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全新的变体卡。其实这张超级漂亮，这是新的隐形与变体，超级漂亮。然后这个拿着塔克饼的浩克其实也蛮酷炫的，所以这边有超过20个不同的，好像20个变体吧。20家，对，超过20个。所以这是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新的礼包。那这个镇店贺礼包其实已经上线了，只有傅先生变体卡、傅先生头像，然后称号情人节的称号，3000令牌其实非常多，6000点155傅先生强化套组，我大概会买这个傅先生的礼包。然后接下来是这个西井镇故事，然后就是变体卡跟头像，然后还有幻视变体卡跟头像，所以这应该就是真的情人节的东西之类的。蒸汽弥漫地狱厨房礼包，哇哦，这夜魔侠有点酷，这也是情人节的东西哦，这似乎也是情人节的东西，我不知道他们两个在一起就是。好，
那接下来是死侍火药日礼包，我不知道这到底是什么火药日，非常诡异。那他举一个牌子是说可以当会为食物当佣兵，所以就死侍变体卡、死侍头像、嘴炮佣兵、3200点数、1500令牌，所以这其实也会给令牌，还蛮有趣的。会给令牌这一点其实还蛮吸引人的，到时候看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多少钱。好，桃色魔法礼包，这是一个超级漂亮的模型女的变体卡，这超漂亮，这有点像让我想起来以前游戏王那个天使与恶魔的卡片了，你知道应该也蛮有名的。模型女头像1500金块1500点数15模型女强化套组，不过这个礼包就没有另一把了，稍微比较可惜一点。OK， 那这边其实还有稍微讲一下这个新的对战模式的东西呢。这边他们其实有提一下新的对战模式有哪些，他们不同的规则可以使用啦。其实如果你对这些东西有兴趣的话 ，Ben Bro 有直接做一个影片来讲这些新的东西，虽然没有讲的非常非常的详细，而且也是纯英文的，所以我们还是看这个直接有中文的这个翻译的比较顺畅一点。不过这边也没有告诉大家他们到底叫什么名字啊，就在这边有讲而已。不过基本上就是20声望还有康，然后这其实征服者康，然后这是声望 stature， 就是声望的意思 ，ghost 就是鬼的意思，所以基本上就大概是这样。那比较有冲击性的卡，或许还是康啊。不过其实这几张可能冲击性都还好。理论上应该接下来会有一个关于银色冲浪手还有沙堡的 nerf， 那两张被消了之后，我们才能够比较好的判定到底接下来的 meta 会长什么样子啊。如果说他们 nerf 的正确的话，其实接下来 meta 应该会挺有趣的才对。好啦，感谢大家今天收看，那我们就之后再见啦，拜拜，按赞订阅留言。